如何正确的抱狗狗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第一种，用手托起狗狗的下腹，再托起它的臀部，这样它的脊椎和底盘就会受力，这样就不容易受伤啦，而且满满的安全感哟。第二种，用手从它的前胸托到腹部，再托起它的臀部，这样子抱，它的脊椎跟臀部也会受力。第三种，我们用双手分别护住狗狗的侧肩和腹部的位置，直接这样抱起来，它也会感觉到很舒适，很有安全感。